姥姥，西瓜不是你这样吃的。姥姥给你做个好看又好吃的。哼，你要做的不好吃，给我买一百斤西瓜。臭小子，姥姥做好了馋哭你。姥姥，你这样磨到什么时候啊？姥姥做了西瓜果冻你就知道了。哼，我就等着你动手。姥姥，你这不还是西瓜吗？谁说的？大灰肯定敬仰你，记得帮姥姥点个小爱心呢。放一个小时就可以吃了。哇塞，姥姥你真厉害，这好看又好吃啊！那是，连吃还比不上姥姥吧？